徐州恒辉编织机械有限公司出品的248系列24顶金属丝专用卧室编织机，主机采用西门子贝德电机系统控制，人机交互操作界面，自动润滑系统，适用于在胶管或者电缆外层编织不锈钢丝，增加其耐压和耐磨损的性能，特别是需要在恶劣环境中放置或使用的电缆，不锈钢丝编织层可以提供更高的耐久性和抗磨损性能。